南投民间乡公所甲云林科技大学社会发展中心，日前有在地特色的基福碉堡来举办社造创新的论坛，让回乡的青年分享因成功的故事，带动在地产业的发展。南投县民间乡公所以及云林科技大学选伫有特色的基福碉堡内面进行活动，唔但带动地方的特色，更好这少年人透过分享，和更较侪人回来故乡做伙打拼。年轻人他回来创业，一定有他的想法，但他也会遭遇到很多的阻碍，他必须重新建立很多的人际关系。民间是一个真传统的农业乡镇，大部分拢是社会人，对着青年来讲，并唔是一个充满机会所在。即摆邀请到成功的回乡青年做分享，和这个所在有无共款的气氛。外面的人他其实不是不认同民间茶，是他们不知道民间茶。那透过小旅行的方式，把人引进来，然后去发展民间。民间乡有真济特色，不过随着人口的外流、甲高龄化，或者优点拢撒袂出去。希望透过少年人的分享甲交流，为民间乡带来创新的动力。Hello， 大家好，我是品轩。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按赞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哦。